着妈妈说的那句话，孩子人生其实不复杂。哦，眼泪轻轻地擦，别管那多嘴乌鸦，眼下那些风沙，你才能慢慢长大。要走过这个他，用你最好的年华，这是青春的代价。开出花，生出生长的枝桠。少女疯狂，顿悟吧。淡定，一个人的血是不够偿还债务的。
鲁班帮忙举报一下。